台湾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大陆。《怒潮》1月5日在台湾上映，我在《怒潮》中饰演黑道马文康，不仅在动作上下了许多功夫，对角色也有很多不一样的诠释。想看我杀气十足的演出吗？请务必锁定《怒潮》。今天是我们大日子，谁雇你的？我不想跟狗说话。Big day is coming， 这次他们一个也跑不了。生我要见人，死我要见尸。